你嘛是来看医生的，有要紧无？无啦，我遮健康的，我是来做检查的。哦，哎，检查结果安怎？当然嘛是好的结果啊！我无想到会伫咧遮拄着你，安尼嘛好啦。我有代志要甲你谈上。伊要找我，是要讲啥？永昌哥，你家己做过啥物代志，你应该真清楚啊。啊，可唔对啊！你唔是已经甲用词讲，咱啉烧酒醉，啊困做伙，迄只是一个乌龙的事件尔啊！啊，即摆来变甲安尼啦！你哪会雄雄讲无这啊？这已经是800年前的历史案呢，你讲这是要创啥啦？啊无你找我啥物代志？就算讲哦，你要为善不欲人知，嘛毋是安尼。我为善不欲人知。对，我拢已经知影，我住的所在是你买的，所以我今仔日哦要甲你讲厝水代志。无你俩准讲啥物代志啊？是咧是咧，本来伫咧病院会当发生的好代志啊，真正无济，所以我就加上咱进前有误会啊，佮看到你拄只面呢，带着喜气，我佮伤过紧张啊，所以我就想唔到去啊。哦，你俩准讲我来遮是？无啦，我是来看子宫型母病检查报告。啊，我头一遍做啊，医生就讲我足健康的，我当然嘛一脸喜气啊。是恭喜恭喜！别啦，那永成哥，咱敢会当讲厝水代志啊？哦，你是讲这哦？其实迄间厝只是登记伫我的名下尔。啊，真正出钱的人是阮爸，相信你嘛知影对无？你一定要会到的。阮爸伊安尼做，伊是希望讲会当减轻着你的负担，啊，用这款的方式来回报你对伊的斗相共。我确实有安尼想过，啊，毋过我嘛是希望会当赶紧将房屋契约订落好。啊，毋过这件代志，永昌哥，你莫甲我遮尔啊客气啦！我一直拄着阿伯甲伊斗相共，应该是我甲阿伯就有缘分的。而且你身躯边的人拄着困难，你嘛一定会出手斗相共，敢毋是？我无希望因为这件代志得到任何好处。奶茶，你真正是真难得的一个好查某囡仔。啊，毋过阮爸已经将这契约的代志交下律师来处理啊，我真正无多做啥物决定。不要紧啦，那安尼我去找阿伯讲。奶茶，你就顺其自然就好啦。因为阮爸爸伊是一个有稳会保稳的人，尤其伊即马破病啊，伊对人的亏欠，希望赶紧还清的。啊，无伊会烦恼讲，伊这失智症，恐惊最后，啥物代志拢袂记。我知影会安尼，所以我认为袂当将阿伯搬移。奶茶，我知影你的想法啦。你就当做是甲阮爸斗相共就好啊。这件代志你先放下好。我无希望阮爸阁为着这，阁挂念伫心内啊。哪会遮尔啊奇怪？白白住别人的厝，变做是咧替别人斗相共哦。我从来毋捌拄过遮尔啊奇怪的代志。好啦，啊，确实你也是感觉讲你无法度过你家己一关，爱你逐个月就捐一寡钱出来去帮助别人，安尼当做是咧纳厝税，敢会用？好啦，我知影。姐，
个传单嘛，互你一份。多谢呢。对啊，奶茶，你敢有做过子宫颈抹片检查？无呢，老实讲，做这种检查我会惊。你唔免惊，做这个检查哦，足安全的。即摆的人因为生活习惯哦，愈来愈容易得癌症，尤其子宫颈癌是妇女最常见的癌症之一。建议30岁以上的妇女，每3年至少就要做一届子宫颈抹片检查。多谢你的分享。啊，不过我这30岁左右，佫足少年的呢，应该是无需要吧？当然爱，身为女人就要好好爱家己，做检查就是爱护家己的身体。那呢，做这敢会痛？我袂当甲你保证完全无感觉，啊，毋过这个检查一定是从业医生来做，才甲你的心情放好轻松，你注射搁较袂痛。而且过程足紧的，毋免6分钟就好啊。检查以后，若是有发现病变，就会当提早治疗，治愈率足悬的哦。原来是安尼哦。啊，不过哦，这丁明写讲，有过性经验、生育子女过多的妇女、性伴侣较多的妇女，更要定期做检查。啊，不过我的生活足单纯的呢，而且我无生几囡仔，我连工才做检查啦。奶茶，我知影你想要逃避，啊，不过我嘛有定期做检查，而且你着要甲你家己顾好好，才会当照顾你嘛。嘛是啦，啊，做这抹片检查爱偌济钱啊？即摆病有活动，较早健保卡就当做啊，免钱。真是啊，这尔好。那安尼哦，你带我去，等我检查好了，我会甲阮妈讲，才带来。好，我带你去。赵医师，您家。哦，无啦，我咧拄好去拄着迄蔡主任啦，还先关心我的病情，所以我去伊办公室互开讲者。哎，好啦，杨姐，爸爸只是雄雄袂记咧甲你讲一声，你敢有需要这么紧张？好啦，是咧，爸爸知影是爸爸毋好，好啦，我知啦。啊，无以后吼，我已经记起来吼，我要去倒位，我拢事先打电话甲你讲一声，安尼好无？啊，好啦，啊无我即马过去大厅，吼，啊做等我哦。喂，爸敢找着啊？找到啦。找着啊？谢天，好佳哉有你找着，是讲阿奈无甲咱联络。不过伊地震阁发作啊！我原本嘛是安尼想，结果伊是走去蔡主任的办公室甲伊开讲，可能讲侪欢喜，煞袂去钱。哦，原来是安尼哦。好啦，爸若平安无代志，安尼就好啊。我甲爸又伫咧大厅会合，伊家己要到。好啦，无你先去找爸吼，我来替爸领药啊。好。奶茶。永成哥，你哪会伫咧遮？敢是阿伯？啊，毋是，你毋通想遐济啦。阮爸爸只是等来做一个例行的回诊尔，而且医生讲伊的状况真好哦，医生佫改好落呢。安尼真就好诶，希望阿伯当继续保持。你紧走啦！你昨仔倒来无伫咧病，这是叫我一个叫。我看你即个人走到倒位去。慢点。你是啥？我若知影讲只要讲到你的查某囝，你的头壳就是你，所以我也是我真心来啊。你是绝对无可能听我的。是花我2000块，剩下3000块送完才去找客。你倒位摕？停车场。快点啦！大力，甲枪放落来！莫过来哦！啊，若无我真正对伊无客气。免惊伊，别人，甲枪开来，退哦！
啊，无后日是就拍你的身上。教授，你来这，这是我的代志，你走。我唔走，除非你落车，啊若无，我干嘛有车路？大人，你真正要为了伊拼命？你走。假使你想要救伊，我只杀伊。